是为老了呀，为什么事先不讲讲好呢？你们为不讲好，你们二虎抢我来为不讲好，讲到让我委屈，让我委屈。唉，真是天晓得啦！我老了，今年活了30多，这种事情从未碰到过。我虽是生长山崖一出怀，强凶霸道我不会做。蒋老佩，我老了，从小父母上当过，全靠兄嫂抚养我，多只为少年富才难耕种。我只得深山人坳当大夫，常言道男子30正佳年，因此常拜托老衲没来做，十指坊高高兴兴佩服有才子，吵吵闹闹起风波。那王花闺女多多少，你心生我苦命寡妇恰为哦，老衲做事他可，事到今日才清楚。他骗我姑娘不肯家财里劳，有一位寡妇倒不错，她是你收情应家钱慎重儿，实人恩欢结局在目，家贫夫妻难守寡，你自己愿意嫁丈夫？什么？我自己愿意？是啊，短命的男子，他还是一位乡邻还丈夫，二位小说讨媳妇，我花去彩礼80千，下辈千万不算数。80千，是80千呀，你还不知道？我不做强盗，不做贼，你道我80千钱是从哪里来？黑日里翻山越岭，起伏岗，风采露疏落半夜，射杀鱼当三箭手，冰天雪地把拉回，那不是四季靠一冬，一冬能积多少财？80千半世积蓄半世间，平平凑凑凑拢来。一生是同房化作成双对，我老了一张欢喜反正悲，
10年心血化成灰，今生我想再把妻房配，我是娶妻不成半千丈，还落得一个墙头配。听他一番心酸话，倒叫我欲哭也难开。于先生娶亲是平常事，那穷人夫妻情难配，他把这千金非容易，多少血我去换来，恨先生得了我的满身血，牢牢犯下了一身债。我恨辣子冤婆婆，我不应该反将牢牢来责怪。只见他越是懊恼，他越是悔，独坐一旁发了眼，倒叫我要是不能死要归于无家归，要闹与不能闹，要背与无钱背，这真是我真也难来，我虑也难啊。心开了奈我怎安排？我好命苦，我好命。